台北市内湖区奥盛天王按摩椅 OSIM OS808 按摩椅检测维修。按摩椅出现多种故障讯息，无法使用。原厂表示按摩椅太老旧，无零件可维修，建议更换新机。客户很幸运，拆开来调整一下，润滑后可使用了。各部件清洁润滑，各接点清洁检测。耐磨部调整固定。启动测试、功能测试、动作测试。去年的也不多哦，比你少，比你多，比你多。我同学就有新年的。对，可是你比我少啊，你印的更少。完工，江师傅的日常，谢谢收看。